坐了几次飞机啥都不知道，太搞笑了这。还好有工作人员的温馨提示，不然我怕走丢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西妹，我今天要回山东了，现在是在机场，12点多就到新郑了，可能就是下午的话就到家了，就能见到孩子了，好想念我的孩子，我的妈呀！出来送我爸妈来回缅甸都有2个月了，然后今天终于要回家了。哦，我的箱子好重啊！走喽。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，你听过最美的旋律。感觉一个人的旅行好孤独。然后就是我买的是，到昆明要转机的，不知道是否能一起取票。就是中间间隔时间就是1个小时嘛，然后不知道能不能像上次带爸妈一样，就是一次性就能取票了，时间太短了。机票已经取到了，然后就是下飞机直接找登机口就行了，不用说去重新取票了，到昆明转机。刚落地昆明，转机到新郑，现在是中转时间，然后要坐这个车，坐一站下车，我登机口在7。就这样转机过来挺紧张的，一个人。上次带着我爸妈的话，直接到1楼取行李的地方，然后又重新又过安检。哎呀，啥都不知道，坐了几次飞机啥都不知道，太搞笑了这。看别人都是往那边走的，我是往这边走的，我都是反过来的，下飞机然后中转连程。之前不知道要走中转连程啊，妈呀，太蠢了，我都被自己的愚蠢都搞得想笑。从300几个登机口要来到那个7号登机口，很远，坐了1站地铁，然后走路，不行。还好有工作人员的温馨提示，不然我怕走丢了。刚坐上来，然后又坐下去，真的是来来回回的折腾啊！走了几千步，终于到那个7号登机口了，坐等登机。看到的这个郑州的，我的心才动下来了。上飞机了，离家又更进一步了。大妈妈位于云南福时间大门东上门。来到郑州了，去找行李回家。车也找好了，在等。车也到，让我去7号出口等着，走过去一截。好热啊，感觉回来到家里30度差不多这边。在120以下，您的规划路线会经过区间起点。我现在已经到草县了，云龙广场这里火车站，等我老公来接我。我跌跌撞撞奔